环球旅行出发北非最后一站摩洛哥，请注意啊，是摩洛哥，不是遍地富豪的那个摩纳哥，相当于从非洲的最东边飞到非洲的最西边，起飞喽！埃及拜拜，这个全是骗子的地方，这辈子都不来喽。这就是摩洛哥最大的城市卡萨布兰卡，但是从飞机视角看起来，感觉好框啊！对咱们中国是免签，丝滑入境，那谁你就学吧。这边的手机卡也蛮贵的，40GB 要180块钱人民币，再整点本地货币，这国家的钱还蛮值钱，咱们7毛钱人民币能换他们1块钱，还可以。这边机场打车也是贵。34公里也要222人民币。可能会有人问啊，北非不是有5个国家吗？埃及、利比亚、突尼斯、阿尔及利亚才到摩洛哥，为啥直接到摩洛哥最后一站呢？首先第一，我对什么利比亚啊、突尼斯啊，还有阿尔及利亚兴趣不大，那就是小欧洲，因为他们被文化入侵啊，还有被殖民过啊，没什么自己太多的特色。最重要，现在办他们的签证要3、4万块钱人民币。这不有病吗？谁去呀？摩洛哥看起来比埃及好多了，没有那么脏乱臭。我感觉埃及就像北非小印度，脏乱差，遍地都臭。这边的人看起来素质也稍微高一点，起码会遵守交通规则，不会横冲直撞，起码礼让行人呐。为了不让大数据杀熟，这次我直接到线下的酒店开房。One room, one night, one person.One person. Okay. Breakfast, no breakfast. Breakfast. Thank you. 酒店盲盒时间，看看摩洛哥最发达的城市市中心最好的酒店之一，2500块人民币一晚，能住啥样的？啥玩意儿？就这儿啊？就这儿啊？国内水平。300块钱已经算多了，这不纯诈骗吗？我现在舔着脸退房还来得及吗？这就是他们的市中心了，咱们出去瞎溜达一圈，看看有啥好玩有意思的事情。这还蛮抽象的，包容性还挺强哎。这一片应该就是他们的市中心 CBD 了，可以看得出来摩洛哥是一个多文化多种族糅合的一个国家，很难想象到阿拉伯人、欧洲人还有非洲人居然可以在这个国家和平的相处。要是搁美洲，那天天干仗了，啪了。哎，看看那边，在埃及我就已经看到了很多 OPPO 的门店，没想到这边也有。当然了，品牌出海离不开黑科技。给你们看我手里这台 OPPO Find N5 折叠屏，虽然看着很薄，但是呢，在续航、防水体验方面都很可靠。还有个厉害的点，这台手机能远程操控电脑，手机上就能直接发电脑文件。一天没吃东西了，这是本地的网红店。看看水平怎么样？还是开放式厨房，吃了应该不会拉肚子。老规矩，让他直接上3个招牌菜。第一道特色美食上来的时候我就懵了，这不就是咱们的春卷吗？不但看起来像春卷，吃起来也是春卷的味道。牛肉春卷。第2道菜，塔吉锅炖羊肉，这个卖相有点像欧里给啊。这边应该是听不懂中文的吧，有点拉呀。这个羊肉炖得太烂了，导致没有口感，而且他们为了掩盖这个羊骚味，下了很重的调味料，好咸。第3道给我上的菜居然是薯条烧烤，这我不用吃我就知道它烤的巨辣，烤焦了，烤柴了。差评。就这3个菜，敢收我325块钱人民币，到底是摩洛哥的消费高，还是我被宰了？好家伙，搁这都能遇到一堆中国人，而且还人手一个牛逼相机。感觉生活在海边的人性格都挺好的，都比较的开朗、热情、积极向上。毕竟心里有什么事儿或者不开心吧，都可以来钓钓鱼，海边玩玩水，或者坐着听听海也开心。想抑郁都难呐。
这是整个城市最有标志性的建筑物——哈桑2世清真寺，也是整个非洲最大的清真寺。讲真的，我觉得摩洛哥的审美还是挺在线的，蛮好看的，打个卡就走。再花1000块钱人民币包一辆车，去他们的千年古城马拉喀什。啊，巴适，去飞。马拉喀什也被誉为红色之城，因为这边所有的建筑都是以红色格调为主。来之前我还是蛮期待的，名头响嘛，非洲的千年古城。但到的时候我懵了，完全就是被网骗了，商业化巨严重，跟咱们那些什么千年古城、百年古镇有啥区别？这摊位牛逼啊，啥都卖，孔雀、雏鹰、老鹰也有，牛逼啊！这叫豚鼠，简称荷兰猪，我吃过啊，味道跟烤鸽子一样，挺好吃的。到晚上会热闹一点，游客也多了很多，整活的也多。不是，本地的生活水平这么差吗？啊，套娃娃见多了，拿鱼竿钓饮料这是头一回，哪个天才发明的？我去，还真有舞蛇的。被这蛇咬一口，不得东一块西一块紫一块，大家一起来夹菜，胆子也忒大了。有耍猴的，有舞蛇的，唱歌跳舞啥都有，但只要你过去看一眼，或者拿手机出来拍一下，追着问你要钱。还好我脸皮厚，直接就跑。避坑啊，我觉得还没有咱们的新疆喀什好玩，所以我连夜买了一张机票，飞到他们的西南区域西撒哈拉沙漠的一个城市达赫拉，从那里进入世界最不发达的国家之一毛里塔尼亚。这航班居然只有我一个中国人，其他全是本地老外。全程2小时去飞，安全落地。到的时候已经凌晨1点了。这机场估计太小了，我刚才不知道是被保安还是警察赶出来，说不能在里面的地板睡觉，真小气。找了一大圈，这边就只有这个酒店开着，可惜了，这个酒店没有钟点房，但总不能睡大街吧？180块钱人民币一晚，凑合着住吧。哎，感觉还不赖嘛。大巴还有1个小时才到，先整点本地小早餐，帮我翻译成中文给你们看看。还蛮丰盛的，有虾、鱿鱼、煎蛋、海蛎，21块钱人民币。但这里吃饭他不给我叉子，要让我用面包夹，这不烫手吗？还是那句话，在国外吃饭不挑，能吃就已经不错了。终于到了，等到天都亮了。车票133块钱人民币，300公里坐5个小时，又要坐到屁股的开花了。这就是西撒哈拉沙漠了，一边是沙漠，一边是海。在这个地方被嘎了，随便找个地方一扔都没人知道哦。开了3个小时啊，才看到一个补给站，而且这边风沙巨大，一下车，满嘴满眼都是沙。坐了6个小时，终于到这个边境小城了。这就是摩洛哥的海关，先出关。好嘛，我就说我出来旅行不可能这么一帆风顺。今天毛里塔尼亚刚刚公布没有落地签了，我要办电子签，要等3天到1周。关关难，关关过，保持微笑，嘻嘻。这哥们说他有门路，让我给他1000块钱人民币，今天就能给我办好，不知道是不是骗子。我等了4个小时，太阳都要下山了，拿着我500块钱跑了。找了个真正的本地老外问了一下，他告诉我肯定被骗了，因为这个签证不可能当天出得了，最快都要等1天，而且在他这里办只需要200块钱人民币，而且是办好了给到我再付钱，说我是肯定被骗了。那我只能保持微笑，嘻嘻。太困了，好好睡一觉再说吧，明天签证能不能出来再讲吧。晚安。我真的是人都麻了。昨天那本地老外说早上10点在这里接头，现在下午快2点了，人影那么一个。更难受的点就是，我现在去办签证，如果昨天的那个人也提交申请了，那么2份都会无效。
我到现在又联系不上那个人，他到底有没有给我办，我也不知道。我现在真的是头皮发麻，本地人也太不讲规矩了吧，一点契约精神都没有。你办没办好，你起码过来跟我吱一声，别让我搁这干等10几个小时啊！哼，继续保持微笑，嘻嘻。在港口滞留的第4天，终于做出来了。做人还得靠自己，本地老外太不靠谱了。摩洛哥丝滑出境。但给大家讲一个恐怖的鬼故事，骗我500块钱那个人找到了，在里面海关当工作人员，你就说离不离谱吧？他看了我一眼，我看了他一眼，他以为我认不出他，我装不认识他，因为呢，肯定是要被为难的，就懒得理他了，走了。丝滑入境，进入西非第1个国家毛里塔尼亚。但是签证有点贵，500块钱人民币，再花100块钱人民币，跟这边本地人拼车，然后进入毛里塔尼亚的第2大城市努瓦迪布。不会掉了吧？No problem。我靠，我咋不信呢？出发。上车的时候没注意，这司机卧虎藏龙啊，开的是奔驰啊，牛逼！哇，果然是全世界最不发达的国家之一，第2大城市，省会，跟咱们的村有什么区别啊？比咱们的村还烂呢！非洲果然人均奥德标啊！这些车都烂成这样了，还能开呀？众所周知，世界就是由巨大的中国组成的，连这鸟不拉屎的地方都那么多中国人在这里开超市，真卷！肯定整点中国硬通货了。20块钱人民币3包，广东人才知道这玩意儿是个好东西，卖20，榨菜10块钱1包，老干妈30。毛里塔尼亚的钱还蛮精致，做的跟欧元差不多。咱买好物资了之后呢，就出发坐世界上最长的火车，到达毛里塔尼亚的深处，看撒哈拉之眼。这些树枝是本地人刷牙的工具，5块钱人民币1捆，这不纯纯的暴利吗？这树枝看起来也没什么特别之处啊，先给它嚼烂，可以了，然后再，哎，好像还挺好用。来了来了，这就是世界上最长的列车，有2-3公里长。几百上千个车厢，全程1天1夜，跨越整个西撒哈拉沙漠。这个巴火车跟大家想象的网红啊、打卡点啊，并不太一样。它是本地人的一个公共交通生活方式，全程免费。凌晨5点钟，终于到了，比我想象中更快。那些坐1天1夜的估计是往返，咱就在苏姆下，刚爬下矿车就遇到有本地司机找乘客拼车的，真的是瞌睡就地枕头啊，生意不错啊，蛮多人的。让他载到80公里外的市区，40块钱人民币，不坑。这边更荒凉了，这些黄泥房子做的屋子。只在我小时候的时候见过，我勒个豆！我现在这造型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是逃荒逃难过来的。这是在干啥呀？完了！刚才从阿塔尔机场里面问了一圈，他说未来的1个月都不会有飞机，那我这不白跑的吗？我整的那么辛苦，坐那么久的火车，我这不冤种吗？就离谱！机场没飞机，你叫什么机场？还敢叫国际机场 ？International， 只能再包1辆车到首都了。哎呀，继续出发。司机说出发前带我去他家里面吃顿饭。他家房子院子还挺大哎，虽然都是土房子，
但感觉还蛮干净的。这里应该是他们的客厅，蛮大的。来，哎呀，呀，这应该是羊奶吧？哎呀，这酸奶挺好喝的，酸酸甜甜，但是又不腻，嘎嘎好喝。这个闻起来就香。这是法棍面包夹羊肉哦，忘了吃饭前要洗手，我这手是有点脏的。Thank you。那我就不客气了啊！哇，香啊！哇，一点羊骚味都没有，这不比摩洛哥的好吃啊？这个造型怎么像啤酒啊？但他们的信仰是不能喝酒的呀。这味道有点怪怪，有点像薄荷的，但有点酸酸涩涩。但是越喝也有点小上头，还不错。吃饱喝足，继续出发，450公里轻松拿捏。反正又不是我开，它这货币最大面额印的就是咱们扒火车的那个车头。看来这火车在毛里塔尼亚很重要啊。顺利到达啊！这老哥挺热情的，遇过那么多老外，就他没坑我，又不坑我钱，又不加价，又请我吃饭，又请我吃水果、买饮料的，老好。Good，very good， 真的 good。这就是毛里塔尼亚的首都市中心了，终于有一条像样的路了，蛮现代的。这家就是毛里塔尼亚唯一一家5星级酒店，前几个月开的，进去看看它的水平怎么样。我这大包小包脏的。门童的那个衣服都被我弄脏了，挺不好意思的。当1500块钱人民币1碗，看看能做啥样的。哎呀，哇，焕然一新啊！国内300水平是有了啊，还可以看到城市全景，不赖嘛。啥都别说，先给自己大扫除一波。哇，洗个澡清爽多了，终于有回人样了。只有中国人才懂得这一顿的含金量啊！凯旋，哇，好吃到爽到翻白眼呐，兄弟！来的时候我已经把整一个毛里塔尼亚的导游圈问了一个遍，要提前1到2个月才可以预约飞机去看撒哈拉之眼，而且要5万块钱人民币，这不冤种吗？而且坐飞机也看不到它的全貌，要上太空才可以。所以以后大家等我上太空，我亲自给你们拍撒哈拉之眼。下期见。